请先参考成绩十五秒。配。那我们很荣幸啊，这次要来办回彰化县来办第十九届的中华民国长青田径协会的比赛啊。那我们的会员总共有2000多人哈。那这次的比赛最高年龄也是我们本彰化县啊95高龄的一个啊长者哈啊来比赛这个标枪的活动哈。那我们会举办这个活动啊，原先也是由我们的前县长我们的啊卓县长所创立哈。那我们最主要的用意是可以让爱好运动者啊能够有这样的一个平台啊来做这样的运动。那也跟各位报告是啊，我们的成员啊，我们每一次去参加世界杯跟亚洲杯哈，我们曾经得到34金以上的良好成绩哈。那可以让很多爱好运动者哈啊能够有这样的一个发挥空间啊。这次也非常感谢啊我们王惠美王县长。也提供这么好的场地，还有提供非常好的经费啊，来让这次的这个运动会能够圆满的达成。那因为也来自四面八方啊，全国各地的运动选手，所以也可以带动啊我们彰化县的一个啊消费哈。那我们希望这样的一个活动能够持续永恒的来举办，这个成员都来自于全国的，所以各县市都会有。我们从台东、花莲、宜兰。到屏东，等于是各县市的一个长青委员会都有组团来参加。这是有总共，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有大概400多人。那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国外的选手就来的就比较少。要不然以往光这个香港的或者是日本的，每一次组队来都200-300人。所以以往我们每次办的比赛都大概800-900人以上。看这边一下，谢谢。我们都用晚上时间训练，客服班在上课，我们就跟着一起玩。对，没有特地的在训练啊，就是以前是运动员，然后稍微动一下这样，然后来参加这个比赛就，只是参加的那个有参加就好了啦，就是来运动这样。对对对对。你们参加第几次了？第二次。第二次，我第一次。对。觉得想要来参加。觉得很好玩。对。啊，成绩满不满意？满意，铅球第二。对，跑步第三。对，就这样。对。家人陪伴。对。讲一下吗？对啊。哎，你们呢？你们两个。你们两个。儿子了。不是。孙娜，哇，很好，对，还蛮开心的，蛮感动的，对啊，就是看他们，就是年纪已经就是有到，然后还愿意参加比赛这样，对。其实对于我们来讲说，其实就是一个很好的典范啊，就是也可以让我们后代的子孙就觉得说，既然都已经是长辈了，其实还可以这样子运动，真的是对我们来讲说是一个非常好的典范，就是告诉我们大家，其实就算是年纪再怎么大，我们还是都得要继续努力的运动，保持身体的健康这样子。加油，400公尺啊，不简单啊，平常在家里没有在运动的，家属或者我们的观众啊。